在幽暗的原始森林深处，3名被困者为了不让自己失温，他们竟用身体充当雨伞来保护身下的火种不被大雨浇灭。当仅有的手机耗尽最后一个电量，也就意味着他们与外界彻底失去联系。这就是发生在2025年3月29日的茂兰原始森林遇险事件。大家好，我是太险驴。本期视频来自一位网友的投稿。茂兰原始森林位于贵州省荔波县境内，因其内部分布着大片喀斯特森林系统，又被称为喀斯特原始森林。它的平均海拔800米，这里山体陡峭，植被茂密，植被覆盖率高达 90%。 当你漫步其中，不仅可以欣赏到喀斯特森林的新土气息，还能领略到喀斯特天坑和溶洞的奇观异景。因此，茂兰原始森林吸引着众多徒步者前来打卡。而本次遇险的3人都是来茂兰徒步的驴友，他们分别是投稿人小泽以及他的朋友小胖和小美，3人都来自贵阳本地。考虑到徒步茂兰大环线需要走18公里的路程，且需要花费7到10小时时间，为了安全起见，他们在贵阳参加了一支15人的庞大徒步团。3月29日，15人在贵阳出发，驱车来到荔波县茂兰原始森林。出发前，众人考虑到环线1天就能走完，所以并没有准备太多食物和水，也没有携带卫星电话和充电宝等装备，加上对徒步路线不熟悉，这为接下来3人遇险埋下了伏笔。上午10点钟，他们从徒步起点青龙潭出发，走向原始森林的核心区域。环线前半段，众人走得比较顺利，沿途有众多的暗河和溶洞，他们不时停下来拍照打卡。可环线后半段道路崎岖，且许多路段没有信号，这段路才是对他们的真正考验。大约走了10公里路程后，他们来到一个山坳里，此处因山体遮挡就没有信号，且满地荆棘，灌木众多，这给徒步前行带来不便。此时，第一个问题迎面而来。根据他们手机的2步路线显示，此处通往下一个山坳居然是一条直线，但众人看到的路线明明是一个大斜坡，根本无法通行。根据投稿人小泽反馈，这里导航之所以是一条直线，很可能是此地没有信号。之前的徒步者在面对大斜坡时选择绕道而行，在走到另一边的山坳后，手机信号得以恢复。他在上传2步路的时候，软件自动将2个山坳的路连在了一起，这才致使导航线路出现偏差。其实在2步路上，此处的路线还有很多，他们完全可以选择其他路线绕过去，但他们并没有这么做，而是选择脱离轨迹，沿着山坳在陌生的路段探路。这里我个人猜测，他们可能是在来之前并没有下载其他路线的离线导航，在面对无法通行的大斜坡时，只能向山坳里前行探路。就这样，15人在森林里来来回回打转，他们不停地上山下山，一直折腾了2个多小时。到了下午1点钟，为了找到走出去的路，小泽来到一个山顶上，还看到前方有一棵很高的大树。他爬到树上，向远处张望，发现远方有一个村庄，但他们所处位置距离村庄直线距离有点远。当看到可以走出去后，15人里有人想直接下撤去村庄，也有人反对贸然前往，理由是万一在半路又迷路了，到了天黑就更危险。于是众人经过商量，出于稳妥起见，他们决定沿着来时的路原路返回，希望可以切回到原轨迹上。可接下来由于赶路又发生了意外，由于小泽3人体力比较好，在返回时继续在前面探路，因此他们走在大部队的最前面。可过了一段时间，3人发现他们居然和大部队走散了，于是又折返回去寻找大部队。可由于路不熟的原因，他们找来找去始终不见大部队踪影。3人想着可能是自己走错路了，猜测他们已经走其他的路回到原轨迹。考虑到天马上就要黑了，他们得赶紧在天黑前回到大斜坡与大部队会合。或许是走得有些急促，他们在往回走时竟然走错了路，朝着另一个山口中走去。到了晚上7点多，天已经彻底黑了下来，森林里伸手不见五指，而3人中的小胖因体力耗尽已经走不动路了，他们只能扶着小胖在一处岩石下休息。雪上加霜的是，3人出发时本来就没带多少物资，经过清点后，他们只剩1个苹果和半瓶矿泉水，而3人的手机其他2人都已没电关机，只有小泽还有不到 10% 的电量。为了第2天能和外面保持联系，小泽只能先关机。由于没有携带其他照明设备，出于安全的考虑，他们只能在森林里生活，一方面可以驱赶可能出现的野兽，另一方面也可以让彼此保持体温。到了深夜，小泽将唯一的苹果给了小胖，而仅剩的半瓶水他们谁也没有喝。或许是为了以防万一，他们在夜里轮流守护火种，想着只要夜里不出意外，到第2天再去寻找出去的路，可危险也再次来临。到了凌晨12点，森林里开始下大雨。由于他们生活的地方是一片开阔地，瓢泼了大雨很快将他们的火种浇灭，而他们的衣服也被大雨淋湿。为了不让自己失温，他们又重新燃起了篝火，并且3人站起来，弯着身子，用身体充当雨伞，以此来保护仅有的火种不被大雨浇灭。夜里，他们每隔了1个小时就给篝火添加树枝。好在这一夜他们没有发生意外，
就这样，三人彻夜未眠，在被淋了一夜的雨后，第二天他们拖着疲惫的身体继续寻找出路。好在白天视线并没有那么差，小泽凭借着昨天的印象带领二人顺利走出山谷。在经过4个小时的摸索后，他们终于回到了昨天的大斜坡处，然后又沿着环形路线走了2个小时，最后终于走出原始森林。值得注意的是，他们走出来后，小泽打开手机，发现手机里全是家人、朋友，还有当地公安的未接电话和短信。原来在昨天下午，他们3人和大部队走散后，大部队竟然找到了走出去的路。他们在出发点始终等不到3人从森林里出来，意识到情况不对，大家就报警叫了救援，并及时通知了他们的家人。当晚，大部队和救援人员一直在森林里寻找他们。万幸的是，他们3人没有发生意外。从这起遇险事件，我们可以做个总结：出门徒步一定要下载好离线地图作为备份，出行装备如充电宝、手电筒、卫星电话一定要携带，不管路程长短，水和食物一定要备足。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见。女孩躺在冰冷的地面，目光呆滞，整个人冻得像木偶一样。被过路的驴友发现时，当被问到你在这里多久了，她干裂的嘴唇艰难挤出几个字：我被老困在这里已经11天了。众人听罢瞬息一口凉气，有人觉得她是冻得在说胡话，可如果她说的是真的，那么这11天她又经历了什么？这就是发生在2025年12月26日的东莞爱新县失温事件。爱新县位于东莞市银屏山森林公园境内，是一个入门级的徒步路线，因整条环线酷似一个心形，从而得名爱新县。虽然它的海拔只有800米，但环线横跨东莞3个乡镇，在长达16公里的线路中，沿途别愣是要翻越28座山峰，因此也被称为东莞的户外毕业线。然而爱新县并非景区路线，这里路况复杂，沿途补给点较少，它的强度丝毫不亚于深圳3水线。尤其在近几年，爱新县已经发生多起户外事故。本次投稿者王成来自东莞当地，为了给2025年户外徒步画上一个收官之旅，他在东莞户外群里参加了由老驴郭哥发起的罗白爱新项链线徒步活动。本次活动一共有5人参加，该路线全长46公里。由于中途要穿越爱新县，因此整个路线像极了一个项链。然而让他们没想到的是，在途中的一次救人之举，使本次爱新县之旅变成了真正的爱心之行。12月26日凌晨1点半，5人特地选择在凌晨出发，准备用一整天的时间速穿罗白项链线。可出发后大约走了7个小时，王成和一个队员的体能就已达到极限。在行至爱新县中段时，他们逐渐和国王乐等3名队友拉开距离。考虑到前方还有一段绝望坡要爬，为了不影响郭哥他们的行进速度，在早上7点半，王成2人决定脱离队伍，他们自行从爱新县下撤，而郭哥等人则继续沿着既定路线前行。3人在翻越绝望坡后，就沿着爱新县的反常路线一路下行。可接下来一个意外却打断了他们的徒步进程。在上午9点钟左右，他们在途中竟偶然发现一个疑似失温的女孩。据郭哥回忆，当时发现女孩时，她的状态很不好，腿脚都被冻得发紫，而且全身不停地颤抖，半天说不出话来。很明显，女孩已经出现失温症状。当郭哥问她：“你在这里多久了？”女孩目光呆滞，很久才从她的嘴里说出一句话。她说她被困在这里已经11天了。听到女孩的回答，郭和3人很是惊讶，第一反应是女孩在说胡话，怎么可能有人半山腰被困11天还能说话？他们猜测女孩很大概率因失温已经出现意识模糊情况。既然在这里遇到，估计是夜里来徒步爱新县的驴友。由于这2天广东夜里降温，导致银屏山山顶夜间气温非常低，女孩在徒步半山腰时，估计是准备不足，从而出现失温情况。错把26号说成16号，这才给人被困11天的错觉。由于发现女孩时已是上午9点，沿途路过的游客见有人失温，就纷纷朝这边聚集过来。一场在爱新县上的爱心救援行动就此展开。为了防止女孩失温加重，众人都伸出了援手。郭伟乐先将随身携带的保温毯、厚外套给女孩披上，并及时喂她水和食物。一位女游客将自己的冲锋衣盖在她身上，还有的游客将热水瓶放进女孩衣服内。考虑到现在所处的半山腰没有信号，他们无法第一时间联系救援。郭哥随即丢下装备，他先让2个队员留下来照一看女孩，自己则以马拉松的速度朝山下跑去。大约10几分钟后，郭文哥跑到山下，他先在一个有信号的地方拨打了急救电话，然后又跑到景区找护林员帮忙。因为护林员手里有对讲机，郭哥就先带着护林员上山，因为到了山上可以随时用对讲机联系赶来的急救人员，这样可以加快救援进度。在上山前，陆哥又在徒步群里发了女孩的救援信息，而已经下山的王成2人也同步看到了群里的动态。巧的是，此时急救车又刚好赶到，于是也加入救援队伍。他们帮忙先将救援担架抬上山。20分钟后，
他们将担架顺利抬到女孩被困位置，大家配合急救人员，先将女孩固定在担架上，然后众人合力将女孩一步步往山下抬。由于下山的道路都是野线，他们在下撤过程中很是吃力，许多路段大家只有轮流接力才能抬过去。好在一段时间后，山下的消防人员也赶了上来，有了他们的加入，下山的进度加快了不少。最后，经过大家的努力，终于将女孩顺利送下山进行治疗。事后，由于郭哥等人在救人过程中的出色表现，被当地公安给予了高度表扬。而被救的女孩因为发现的及时，在经过治疗之后也恢复了身体健康。回顾整个事件，这个女孩是幸运的，她在失温被困时幸好被人第一时间发现，不然后果不堪设想。大家徒步爱心线最好是结伴而行，切记不要独自一个人前往。鉴于爱心线已发生多起户外事故，在今年下半年，当地政府和东莞登山协会已在爱心线建立了多个爱心驿站，驿站内配备了急救物资和应急装备，这些都给徒步的驴友多了一份安全保障，给希望徒步爱心线的游客在进山前到景区做好登记，下载好必要的导航软件，安全出行才是第一要务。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是探险驴，我们下期见。